各位，接下来这位演员要说什么，我们都仔细听、认真听，好不好？因为他呀，本身平时就是一位怎么说呢，有点社恐的朋友，但同时也是一位实打实的东北狠人儿。掌声有请史岩。大家好，我是史岩我们家有一个小孩儿，就只有一个小孩儿。我跟我老公都是独生子女我们是有独生子女光荣证的人。就是我们要这个孩子的时候吧，当时就以为独生子女这个事儿必须得传承下去，所以当时要完这个孩子，直接就给他也办了一个独生子女光荣证，然后做了一个节育手术，带了一个小环儿。跟大家解释一下，是节育，不是绝育不是小猫小狗那个就是全切了嘛，他那没了我这个还保留了我的花花肠子好像这个世界上就是很神圣的事儿，一般来说都用一个小环代替。你看你结婚的时候戴个钻戒是吧？就是一生只能爱一个人。然后你戴上这个小环之后呢，就是一生只能生一个人。但是戴之前我确实是非常害怕，因为你不知道他是怎么操作的嘛。但是戴完之后，明显感觉自己有点不一样了。当时我从那个手术室往外走的时候，我突然发现我不再需要为这个事儿负责任了，好像突然拥有了一些男生的权利。你甚至可以用这个东西反制他。将来有一天他问我，他说怎么怀孕了呢？我也可以跟他说，我说不能啊，不能是我的呀，我带了。当时医生就跟我说，他说这个东西能管10多年但是戴上没2年就开放3胎了。然后婆婆就跟我说，她说赶紧生吧生3个，生3个光荣。我说妈，这把能定下来不上把我都熬印了。但是我也不是没心动过，因为之前有的政策确实是挺好。去年有一个银行推出了一个优惠，叫生育贷款，不知道你们听过没有？它啥意思呢？就是凡是生2个或者是3个孩子的家庭，它可以给你提供一些这个生活上的贷款。真的，我当时看见这个新闻的时候，我说这个银行是骗小孩呢吧？是骗小孩呢，还是骗小孩呢？你就感觉这个孩子在肚里的时候，就有一些小额带的血统了。我说这玩意儿行以后这孩子都不用脐带跟妈妈连了都用小额带了。完了，将来你要是还不上这个钱了，银行就能把孩子带走。真的，你就去看去吧，就是每隔一段时间，什么生育假又延长了，抚养假又延长了。真的，我现在不要2胎，我就总觉得这个事儿后边还有大的，我怕我要早了，要赔了。但是我婆婆就特别着急，她就跟我说，她说你赶紧要吧，那个孩子多了好，孩子多了吧，热闹。我说妈，以前也不知道你喜欢热闹喜欢热闹的话，我要俩，是不？你也别闲着，你也要俩，要我再给你第2套方案，是吧？我有个朋友，他3个孩子是3个不同的爸爸。那生活想想就得老热闹了。你看3个爸爸，能带来6个爷爷奶奶。加上他爸他妈，正好8个老人，2桌麻将，完这仨小孩斗地主。我喜欢热闹，给人家整的跟那个棋牌社似的，是吧？这家多热闹，天天回家一推开门，咱这棋牌社的名就叫老人与孩。
真的，反正我不知道别人，就对于我来说，你让2个人整仨孩子，我就觉得压力实在是太大了。但是如果每一个孩子都能有一个他自己的爸爸的话，我就合计学习上我就不用太操心，是吧？那上补课班还用我亲自跟他去吗？爸爸们自己就开始卷了。哎，你说我儿子比人大那些，咋不如人家呢？都一个妈生的。爹不行。反正就刚才都是闹玩的，就这个事儿，就是还是得看自己的情况，就一个也行。但是你觉得3个，你要是有精力照顾也挺好。反正我家里有一个，我是够呛了，现在都要命了。再来俩老公，我真照顾不过来了。反正真大岁数了，精力允许，法律也不允许了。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谢谢史岩的表演，喜欢他的观众朋友们，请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3、2、1，好，再次谢谢史岩。大林去年是看过史岩姐，看过，我非常喜，老严也特别喜欢他，啊，这个特别喜欢史岩老师的这个慢条斯理这个性格，喜欢我这个性格，啊，特别可爱。包括他讲的很多东西其实是稍微会有一些尖锐的，但是因为呢他自己的这个表演风格，他能够把这些东西非常圆融的，然后能讲给大家。我的感受是好像比去年更狠了。去年试了试，哎，这样大家能接受，那我不妨再往前走半步，是吧？我特别喜欢你，很喜欢你的表演风格。是不？我也喜欢你的表演。我还追着你的那些短视频，有的时候你的更新。天哪，你别看了，我太羞耻了，我别看了，给我拉黑吧呀！做人太极端了，这可以点不感兴趣的是吧？有时候总有人在问这个，为什么我们这些女演员朋友们总在谈论自己作为一个女性如何？我觉得这个今天好多朋友的演出也给出了至少其中一个答案吧，就是他们真的还有很多问题没跟大家聊完呢。恭喜史岩拿到了气氛组的2票，那比赛继续。接下来要登场的这位演员，在去年的节目里收获了笑声，也给观众展现了泪水。我们掌声有请大老王！大家好，我是大老王。哎，大家好。发现这个线上线下还是不太一样的。这个线下演砸一场演出，你只要卸载小某书2天，你的人生就重新开始了。线上也太长尾了，总有那种看得特别慢的朋友。有那种最近才看到第2期的，给我发私信，说大老王，你是最棒的。我说不是，付航是最棒的，我是第32棒啊。你没有朋友吗？没人给你剧透吗？小某书不猜你喜欢吗？你买咖啡送付航贴纸的时候，你不好奇吗？啊？啊？为什么不送大老王的贴纸呢？还有追着骂的，你知道吗？追着骂的说你太尬了，找个班上吧。什么逻辑，家人们？什么逻辑啊？脱口秀讲不好，工作就能干得好？你是不是对工作要求有点太低了？我工作能力更差呢，我干不了那个，才干的这个呀。我上班一些最基本的东西其实都干不好，早高峰都赶不明白，早高峰有点太累了。我是觉得早高峰就是一天最累的工作，就不能先工作后早高峰吗？
而且早高峰没人开心，对吧？基本上是一天心情最差的时候。我说你叫什么早高峰啊？你就应该叫早低谷。早高峰没人开心，但换句话说哈，你要在早高峰看到人开心，你不害怕吗？整个地铁人，所有人都觉得有哥们儿来当啷当当当当。搞这些。你感觉他背着小书包就去炸单位了，你知道吗？到了公司，老板不在，一顿乱炸，基层互炸。老板来了，懵了，人呢？哦，优化完成了。我不理解早高峰原因是早高峰的目标叫打卡，打卡又是我认为21世纪最抽象的发明，对吧？这玩意儿太有意思了。你看啊，人到了公司，没打卡，不算到，对吧？人没到公司，打卡了，算到。怎么定义存在？证明打卡就变成了一天最重要的事情。人就是活几个瞬间。我以前老板还跟我说过那种公司福利，说公司以后不打卡了。不打卡就更神奇了，不打卡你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下班，不下班就没法定义什么叫加班，太妙了，忙了一天跟没来一样。我说，哎呦，老板你可真好，为了给我们取消加班，把下班取消了。我其实最不理解的原来公司福利就是公司那种打车福利。我们原来公司7点下班，但是9点打车报销。附近所有公司都是9点打车报销，大家都卡点下班打车，然后就会出现一个盛况：如果你8点59打车的话，自己花钱，司机秒接单；如果你9点打车的话，就排队1小时，但是免费。这就是我每天忙了一天以后，要遇到那种最具体的问题，到底是省25块钱还是省3个小时？这是我每天遇到的最具体的快车难题。就这种情况，还有人说公司福利好。我有个朋友在字节上班，天天给我炫耀字节，天天挂嘴边字节。他主要炫耀他们公司有个福利，就是房补，就是租房补贴，住在公司30分钟以内，1个月给1500，很好。但我觉得没必要天天挂嘴边，对我公司有房补。我说这玩意儿是挺好，但这玩意儿有这么厉害吗？你知道以前长工住地主家都免费吗？主要是你爱公司，对吧？你有没有想过公司是怎么称呼你的，对吧？公司对员工有个统称，叫官方的说法叫人力资源。听听朋友们听这个词多吓人，你是资源，风力资源、水利资源、人力资源。我那朋友还挺开心说资源那不挺好呢？我是资源。我说好。你是煤，你是矿，你是电，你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行了吧？我觉得大家真的对公司的要求有点太低了。我前两天看新闻，毛泽东说要给外卖员交5险1金，所有评论都说是良心企业。我说真的吗？要给员工交5险1金，那不是合法企业吗？我们之前对资本家要求太低了。哎呦，我们老板超好。都不违法，而且你有没有想过，没有5险1金的日子里，其实外卖员每天是很辛苦的，对吧？担惊受怕，一天到家以后啊，吓死我了，又是无惊无险的一天。朋友们，我聊这些是因为我不上班，你能理解吧？我站着说话不腰疼，好吧？别听进去的，明天上班就疯了啊！大家我要上。别整好吧，不要。我能说这些是因为我从那里面出来了，我可以说这些。我在公司的话，能晚到半小时，我是一定会晚到半小时的，我是一定的。如果能有1500的房补，我是必须到手的。这就是我的英雄主义。这是我认为我的英雄主义，就是每个普通人的英雄主义，就是在你加班到每个普通人英雄主义，就是在你加班，就是在你熬夜加班到晚上9点以后，依然选择等公司打车下班。谢谢大家。谢谢大老王的表演。喜欢他刚刚这段表演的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投票倒计时，3、2、1。
再次感谢大老王。咋的了？这最后这是怎么了？这是哽咽了还是？我这个段子挺想讲的，挺长时间的。然后我讲的过程中，我又很怕后面说的太狠了，很多朋友听进去以后会明天辞职。因为我不想让你们辞职，因为我知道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都不容易。我能说这些，是因为我在这儿讲着脱口秀，我有能挣钱的方式，我才能敢想那些问题。明白了，脱口秀演员老是这样，害怕观众没跟着自己走，又怕大家真听进去了。对，我真的怕听进去。刚刚大鹏导演在那个表演中也提到，你们有一段去年的偶遇。是，我觉得那个时刻对我来说非常重要，因为那个是淘汰播出第2天。大鹏老师很帅的，然后远处盯着我就，我说您好，他说您是大老王吗？我说我是，看过你的演出。我说您好，那个节目上还会讲几轮呀？我说淘汰了。然后很感动，因为大鹏老师说很喜欢你的段子，然后说以后来看你的线下演出，我就给我推了微信，我就把我最近所有场次都发给他了。他说想看的是付航的，然后本来这节目组邀请我说来当一集的嘉宾，我说有没有大老王？他是我来参加的一个巨大的动力，因为我很想在现场能够见证你能够晋级，但是你怎么演着演自己演崩了呢？到最后怎么就最后那一句话怎么就……我觉得没崩，我刚刚觉得没崩，设计，然后好坚强啊！陆姐，我是不是嘴硬了？现在是，陆姐，我变厉害了我。大老王回宫。热搜男人就是嘴硬。刚刚我在后台遇到大老王，那确实是很紧张啊。就是他整个人，他那么高嘛，我那么小只，我在那我说你没事吧？他整个人已经就是没事，对。